它那个速度也会快一些。是啊，你水了的话，没有明水了的话，那就更好。这是陆地的多少？水用的蛮快嘛。到了5米高，到了洞下干了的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快点。多完了，人家的鸟一条子也干小。那还是多嘛？一下就都是，外头都是空的水干的。那个10到9些东西，它都。电力要短，又要少点，你看，都有啥？